名字叫做短路语。那什么叫短路啊？我们以前学过物理吧，说短路是电流是不过不去了呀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其实有点相像哈。我们来看啊，双语和单语的区别，最终的结果是一样的，得到什么结果呢？就是那个 true false 的值，结果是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双语具备短路的效果，左边为 false， 右边就不执行了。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来看代码。好，那现在呢咱们把前面的代码拷贝过来，拿过来，然后粘贴，然后把这一块打开，这儿也打开，然后在这儿注释一下，来向后缩进一下。然后现在咱们把这个单语啊都改成了双语，全都改成了双语，然后这儿呢也都改成了双语。好，改成双语，来编译运行，大家看一下效果， true fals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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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rue false false false， 怎么样，是不是一模一样啊？哎，一模一样，那你说它的结果都是一样的，不去改变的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再来看啊，那说结果一样不去改变，什么改变了？回头看这儿，我把这个粘过来，哎，这两句话粘过来，复制，说双语与单语的区别。那么呢，他说最终的结果是一样的，我们看到了，这是不是结果一样的呀？然后呢，说双语具有短路效果，左边是 false， 右边就不执行。那这个什么意思呢？来，我们再通过一个案例去演示一下。我 int x 等于的是3，然后呢 ，int y 等于的是4，然后输出一下 system 点 out 点 println。那在这里，我们就来一个加加 x， 哎，加加 x 就等于了这个，哎，等于3。然后呢，并且加加 y 等于。那为了让你看得更清晰一点啊，在这里面我们加个括号，加个括号，然后在这儿呢咱也加个括号，能看明白这个结果吗？加加 x 等于3，那么先怎么样啊，加加放前面， x 是不是先运算啊，所以它的结果应该是4等于3，这个结果应该是 false。 那么加加 y 也是先运算，那么它是5等于4，这个结果也是false。 好，那么我们顺便再打印一下这个 x 的值和 y 的值， x 等于加上这个 x， 然后呢 system 点 out 点 println， 然后呢再来一个 y 的值， y 就等于，然后再加上这个 y。 好，我们来编译一下，编译运行，看这个结果为 false。 哎，首先这个为 false， 这个为 false 我们分析出来吧，因为它是 false 语上 false， 结果是 false， 那叫 false 语上 false， 那么结果等于的是 false， 因为他说 false 则 false 嘛。好，那么再来看这儿哈， x 等于的是4，没问题吧，加加 x 是不是自身先运算啊，哎，然后 y 等于的是 5 y 等于的是 5， 是不是也没问题啊。好，那这是单语，大家再来看啊，复制一遍，粘贴，然后呢中间呢咱们来一个分隔线 system.out.println， 来一个华丽的分隔线，哎，华丽的分隔线有多华丽呢？没多华丽是吧。好，接下来呢我们把单语改成了双语，哎，就做了这么一点点改动。然后呢我把上面的呢先给你去注释一下啊，注释一下，那么大家再来看哈，我来一个加加 x 等于3，那么加加 x 等于3是不是还是它是4，然后呢去等于3去运算，但是这个结果是 true 还是 false 啊？是不是 false 啊？是 false， 来看我们怎么说的，说左边是 false， 右边不执行，为什么右边不执行呢？
因为你左边是 false， 已经取决于整个结果就是 false 了。这话能听懂吗？我们只要预 false 是不是就是 false 啊？所以左边只要是为 false 了，那右边是不是已经确定了？你右边不论什么结果是 true 还是 false， 整个结果是不是肯定是 false 啊？那么短路语就是左边是 false， 右边不执行。那我怎么知道右边执不执行呢？那就看 y 的值有没有改变。如果右边执行了，是不是就执行加加 y 了呀？执行加加 y， y 的值是不是应该变成5？那如果右边不执行的话，加加 y 是不是就没有操作？没有操作的话， y 应该还是什么？对，还是4。我们来编译运行一下，编译运行，大家来看 false x 等于4 y 等于4， y 有没有加加？没有加加，所以只要左边为 false， 右边就不执行。那如果左边为 true 呢？左边要是为 true 的话，右边一定要执行，因为左边是 true 的话，不敢保证右边是不是 true 啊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这个语运算呢，是必须两边都是 true， 结果才是 true。所以短路语呢，会提高一点点效率。只要左边为 false， 右边就没有必要执行了。啊，这个地方等于的是 y 等于4，但是整个结果是不是还是 false 啊？结果是不变的哈。好，这要掌握一下，左边是 false， 右边就不执行，这就是单语和双语的区别。那么单语的话是怎么着呢？左边无论是 true 还是 false， 右边都会怎么样参与运算，都会去执行。好了，那 或 的话大家会了吧？那么单或和双或的最终结果也都是一样的，双或会去具有一个短路效果，左边是 true， 左边是 true， 或哈或左边是 true， 右边就不执行了。在这咱们也写一下双或与单或的区别。然后呢，首先第一个，最终的结果是一样的，最终的结果是一样。然后呢，第二个，双或具有同样具有的是短路效果，左边为 true， 然后呢右边不执行，因为只要有一个 true，确定整个结果是不是就 true 了呀？双或是，无论双或还是单或是预 true 则 true。那这就是咱们要讲这个知识点啊。好，咱们在这保存一下。